大家好，我是轩妈，欢迎您收看我的频道。秋分之后，燥气渐渐升起来了，燥气从口鼻侵入，就会带来一些精气干燥的症状。灵魂拷问：你近期是否有出现下面的情况呢？燥，鼻干、遇风干咳、皮肤干、嘴巴干。秋燥来袭的时候呢，不仅仅是感觉干，燥邪还会伤及肺络，嗓子也容易不舒服。第二个就是很容易伤肺。我们公司的保洁理解就是深受其苦，嗓子干痒的像有一只小虫子在爬，时不时就想咳，有痰却不容易咳出来，时不时就要清嗓子。他去医院一瞧，发现咳到咽喉有炎，要调养好一阵才能好，那滋味别提有多难受。现在的天气干燥，空气中的湿度降低，呼吸道黏膜的水分流失加快，容易变得干燥脆弱，而且早晚温差大，人的体质也有所下降，这就给了燥邪可乘之机，导致咽喉不适等问题频发。古话说，秋令与肺相应，燥气作妖伤及肺。咱们的肺作为五脏中的脆弱的器官，喜欢湿润的环境，就怕干燥。现在不好好伺候着这位娇壮，秋冬各种呼吸道的小毛病就会排队来报到。就像李姐每天喝好多水，吃梨，可嗓子依旧难受。其实在我们日常生活中，罗汉果它对我们的咳嗽、咽喉疼痛都是非常友好的。这款食疗方也是一个相熟的老中医告诉我的，喝完之后也没有任何的副作用。今天就分享给大家，一起跟着视频看看具体做法吧。首先准备一个罗汉果。罗汉果性凉，味甘，入肺经、大肠经，含有丰富的葡萄糖、果糖以及多种维生素和营养物质，具有清热润肺、利咽开阴、润肠通便等多种好处。它的具体功效：第一，清热润肺。罗汉果性凉，可以清热，因此对于肺热引起的咳嗽、咳痰、咽喉肿痛等病症具有很好的辅助效果，使呼吸道保持湿润化，缓解病情的进展。第二，降低血糖。罗汉果含有丰富的葡萄糖、果糖等成分，可以显著降低高血糖患者的血糖值，对于糖尿病患者具有很好的降糖功效。第三，保护肝脏。罗汉果具有一定的保肝作用，可以促进细胞的再生，对于肝炎、肝硬化等病症具有辅助的作用。第四，通便。罗汉果具有良好的通便功效，可以刺激患者的大肠通便，缓解便秘的症状。第五，罗汉果具有很好的止咳化痰的作用，可以缓解咳嗽、咳痰等症状，尤其是长期咳嗽的情况。第六，罗汉果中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C， 可以促进肠道蠕动，起到润肠通便的作用。另外，罗汉果还可以促进唾液分泌，具有生津止渴的作用，对于缓解口干口渴的症状有很好的效果。接下来准备一小块生姜。生姜是一种常见的食材，也是一种中药材。在生姜中含有一种物质叫做姜辣素，有研究表明该物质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保护血管，可以辅助预防血管堵塞的问题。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生姜可以润肺止咳、润肠通便，中老年食用生姜还可以起到润燥通便、调节血脂、血糖水平的作用。第二，促进消化。生姜中含有姜辣素，这种物质能够刺激胃黏膜，促进胃液分泌，有助于食物的消化，对于腹胀、消化不良的症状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第三，抗氧化、抗衰老。生姜中含有多种抗氧化物质，比如姜醇、姜辣素、姜酮，能够清除自由基，起到抗衰老的作用。第四，可以改善血液循环。
生姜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有助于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发生。第五，可以养肝明目、益气健脾。中老年食用生姜可以增强机体活力，缓解肾虚的症状。生姜洗干净之后，把它切成片，再切成丝。切好的生姜丝放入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50克白萝卜，把皮去掉。白萝卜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化痰止咳，对咽喉部有杰出的湿润和物理医治效果，有利于部分炎症治好，并能免除部分痒感，然后阻断咳嗽反射。第二，降血脂。白萝卜含有多种微量元素，可以诱导人体发生干扰素，长期的吃可以使血脂渐渐的下降，改进高血脂的症状。一同也能够软化血管和安稳血压，防止呈现血压持续性的升高，辅助防备冠心病的发生。第三，促进消化。白萝卜的根茎部位有淀粉酶，其中含有多种消化酵素，进入肠道之后能够促进脂肪以及淀粉被分化，一同也能够促进食物被分化，可以加快肠胃的活动，还能起到按耐胃酸分泌过多的效果。第四，可以促进肝脏健康。白萝卜可以协助肝脏扫除毒素，对肝脏是有优点的。萝卜含有高浓度的芥子油，有促进肝脏健康。白萝卜去皮，然后切成片，切好的白萝卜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3克菊花。菊花的功效和作用：第一，可以清热解毒。菊花具有清热解毒的功效，可用于治疗感冒、发热的症状，而且它对口腔溃疡也有一定的辅助作用，所以干燥上火的季节都可以来一杯菊花茶，舒展一下身体，享受一下这片刻的宁静。第二，明目护肝。菊花中的黄酮类化合物对眼睛有很好的保护作用，可以缓解眼睛疲劳，改善视力，同时还可以保护肝脏。这个菊花它是袋装的，所以不用洗。接下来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锅里，再加入800克清水，煮上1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这一款罗汉果茶经常用嗓子的老师，或者一些做主播的，还有办公室经常咳嗽的，还有一些经常吸烟嗓子不好的，都可以煮来喝一喝。喝完之后喉咙舒服，也不咳嗽了，肺也干净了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您的订阅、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。我们下个视频见。